点那些女追男名场面。你好，请问一下可以加你微信吗？不好意思，我现在上班，不好意思。好吧，我下次来，谢谢。No, my husband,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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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 love you. I mean, I have many like people. I like Chinese, no like you. Do you understand? You like me? I thank you. Okay? No. Why not? Okay. Jake, I love you. You and me. You friends. Are, no, no friends. You are my no friends. You my husband. No. I love you. You my baby. No, who I love no, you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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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You are my baby. 我朋友喝多了，然后你看看给他送过去得多钱？我看一下，看一下吧，800吧。800有点多吧，800我兜里没了。哎，这是正经代驾吗？这个？天天就知道打篮球，有对象吗？白色背心的，白色背心的，你有对象吗？没有，找我加个微信不就有了吗？来，我剩你哦，你过来。你多大了呀？叫什么名字？20，多高啊？18斤，过来一下，过来一下。别占便宜啊！哎，随便坐。哎，舍友吃完了披萨也不会收拾一下我哥来家里做客啦。凭什么我收拾？不是应该你？你好，我是他嫂子。哎，不对。哎呦我的妈！小白，姐实话告诉你吧，姐看上你了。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你听姐说，你听姐说，马上过年了，你现在找其他人已经来不及了，凑合凑合得了。我跟你说啊，真的，你说你跟你说，姐可温柔了，你听我说。太急了，你就急你呗，就这不是你家的。别把它干死了，这真太急。一会儿就上去了。没有吗？真的没有吗？有。帅哥，干嘛呀？你有没有女朋友啊？没有啊。你现在有了？不是，你再问一遍。你有没有女朋友？有。你现在有两个了。你别笑。好好。你再不接受我，我就喜欢别人了。到时候有你后悔的，你信不信？哎，身在福中不知福啊。你就捅了老妈吧，行不行？这也太直男了吧！哎，我说你这个人用得着那么矜持吗？沉默是金，持之以恒。行，你矜持，你沉默，你高贵，那你总要结婚生子了吧？我旅行青蛙都已经子孙满堂了。你脑子有病吗？你就知道玩手机，你分得清现实和虚拟吗？手机起码能静音。那我也能啊。我帮你扫码啊！你会用呼吸吗？不会啊。那我教你。哎，不是，不是，我不是医生，不是护士，学这玩意干啥呀？我现在喘不上来气儿，你快帮我人工呼吸。你他妈想吸我阳气呀？世俗总要男人无惧无畏。我也不管他们的眼神，我就是看。